长相思回归了嘛？对于开局就这么悲情的预告，你有没有想发表声明的呀？我声明，所见即所得，确实像大家看到的，第2季的话比第1季要虐很多。就感觉血包已经不够用了，哐哐吐血在那儿。对，所以在疯狂补血。你知道大家看花絮物料能磕到你和张晚意吗？啊，这是一个梗吗？就是在磕我跟张晚意，大家不要乱磕。虽然我俩私下关系确实挺好，但是大家不要乱磕哦。你说他很搞笑吗？能不能展开讲到底搞笑在哪里？就是他这个人吧，平时的话就是很正经，就特别像老干部一样，但是说话的话少年感又十足，所以就反差很大，很好笑。有没有什么具体的事件？就比如说我俩同时参加一个活动的时候，他站在我旁边，我就扭头我就在问他，我说：“哎，你为什么不做呀？”他说：“做的话衣服会折。”然后我就一下站起来了，然后我就看他，我才反应过来，哦，就是我们都是在为了能够把自己很好的这个状态呈现给大家，都在努力嘛。然后就会想不到，哦，他也很在意这些。我觉得你本来坐下，他说完以后你站起来，你比较搞笑。对，我站起来，然后我看了一眼，我一看，哎，我衣服也不怕折，我又坐下了。你在这反复横跳，那他在那站桩是吗？对，他在旁边站着。那你没有说服他一起坐下？就我看他那个衣服好像确实也不能做。那去年《长相思》成为了现象级大爆剧嘛？你哪一刻觉得自己是真的火了？其实当时是因为觉得《长相思》真的火了，是因为我身边的朋友，然后还有家人啊，总是会问我，他们会喜欢猜往下的剧情嘛，会问我是不是走向是这样子。然后，而且就是说，我像是去一些商店买东西的时候，像是收银员之类，他们会拿 iPad 在放，因为听那个声音会有角色名之类的，就会在叫啊之类的。我说哦，在放《长相思》，感觉是好像是真的，还真的蛮火的。然后我自己的话，我觉得因为这个剧火了嘛，然后演员的话都会得到一些受益，所以我也真的感觉很幸运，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涂山璟，然后可以去共情它。今年中国农业大学用你的那个台词做的招生视频嘛？别的忙我帮不上，但对经营之道略懂一二。钱上面的事尽管放心。钱上面的事交给中国农业大学经济管理学院。我们大荒第一首富的牌面有了，那看到这个你的内心想法是什么呢？我当时觉得还挺合理的，因为就是他那个大荒所处的那个时代的话，应该就是农耕文明的那个时代，我觉得很这么有历史背景。对，我觉得是真的很合理的，所以就觉得有一些人可能会觉得懵啊或者怎样，我当时就想到这个了。哦，因为当时听到就是整个这个故事后面是大荒，我就有去研究大荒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背景哦。官方认证，终于被大家看到了，这种感觉不？还挺开心的，我觉得大家都有在关注长相思。那有一个词条是涂山璟今年无缘奥运，你看到第一反应是什么？我觉得一开始看到以后，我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然后点进去以后就看，哦，水花太大了。我觉得大家真的这个反应真的超级快，但是很好笑的一个梗，就是我是怎么着都不会想到有这个梗的。无缘奥运了怎么办呀？我们涂山璟就是没办法，毕竟9个尾巴嘛，肯定是有水花的。收一收那9个尾巴，我们努力一下奥运。努力一下。一届物料一出，大家就开始梦幻联动了嘛？你有没有看到，就是大家就开玩笑喊话蜜姐了？我知道，因为我们都是姓涂山嘛。涂山，我照的，懂？涂山他照的，怎么不能照照你啊？可能没有联系吧。那分别作为邓为和涂山璟，请问哪一刻会产生以下的内心 OS？一共有3句话。第一个是以老实求放过，作为你本人，我本人应该不会吧？就是我平时也没有不老实啊。所以什么情况下会觉得就是说需要老实？所以我觉得就是我会想不到。但是如果要是说是涂山璟的话，我觉得就是他可能在清水镇被人发现的时候。那第二个可恶又被他装到了。那没有，我本人也没有。我觉得璟的话也不会有，因为我觉得别人能做到的，璟也能做到。第三个活着挺好，死了也行。我觉得我可能会这样，如果比如说睡觉的话不够睡会这样子，但是我觉得璟不会的。璟他这么爱小妖，他肯定一定要好好的活着去守护小妖，不可能这样子。那睡不够的时候怎么办呢？睡不够的时候那就没办法硬撑硬挺着。茶车行的路透让大家看得眼前一亮嘛，就感觉古装潮男狠出击了。你自己有刷到自己的路透吗？其实我说实话还是要抵制代拍，这是一件很严肃的事情。你们可能觉得嘻嘻哈哈的，但是说实话，因为我拍戏的时候非常认真，在拍戏的时候，有的时候是大中午或者什么时候，他那些代拍的镜头反光，导致我在跟对手演员拍戏的时候，就是会被干扰到。或者来说你横店鹰眼，就是因为有的时候的话，不是说我鹰眼，是有的时候可能是因为他的镜头被那个太阳直射反射以后，它会反光。我在跟对手演员，比如说打个比方，我在跟你拍这场戏，我正在跟你有感情交流的时候，突然前面有很多镜头亮闪闪的这样晃我，就会一下让我分神这样子。
给我们科普到，我从来没有想到会有这个东西。我觉得大家真的还是要抵制代拍，就是各种方面的抵制代拍。那怎么回应一下这个狠狠期待你的新角色的粉丝们？其实就很感谢你们，然后一直关注我、支持我。说实话，我也很期待，就是很不一样的角色，非常不一样。什么时候再偷偷拍一下现代戏，惊艳我们所有人？偷偷拍的话，那肯定是不能跟你们说的。说一说吗？我们的老熟人了。那就说不定哪天就进现代戏的组了。完成这个采访就直接进组了。那没有，既然偷偷的嘛，肯定是你们都不知道的。所以会有这个打算吗？你们猜一下，如果一个不关注娱乐圈的人，就光看你的角色，他会觉得你本人是一个什么样的画风呢？我觉得猜不到。那你觉得他会往哪个方向猜呢？那可能要根据他看我演的是什么角色，我觉得肯定是摸不透的，因为后面的话拍的每一个戏的话，角色的反差非常大。可是如果你自己给自己设计一个 OC 的话，你觉得会是什么形象和故事 ？OC 是什么呀？原创角色日正头 character 简称 OC， 可以完全自己独立创作，种族不局限于人类，可以是火柴人、动物，包括幻想生物等。就懒的吧，就是软瘫瘫的一滩，就是一滩。对，你这个不是人类，你这个至少是个生物吧？生物的话就是怎么说，就是它可能没有躯干吧。好恐怖啊！对，因为不是人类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要摆脱这种有四肢这样子的这种无脊椎的一种生物吧。我想还以为你会说什么小狼狗啊什么。那不会，那太普通了，就抽象一点。那你觉得会有什么设定呢？就是性格故事。因为我自己的话，我很喜欢蜡笔小新。然后就设定就是小新的好朋友吧，这样子就很特别呀，对不对？说每个大帅哥心里都住着一个搞笑男的灵魂，你认可这句话吗？所以问我这个问题是觉得我是大帅哥是吗？对啊。但是你这个问题首先我想表达一下我的观点，我呢从来没有认为自己是大帅哥，然后这个的话我是不承认的。第二点的话，有趣的灵魂可能有搞笑的灵魂是吧？可能有的时候会很搞笑这样子，但是我的搞笑是不自知的那种，就大家都在笑，我会反应在笑什么，然后说我刚才很搞笑之类的，我可能意识不到。你帅也不自知啊？我没有这个的话，我自知，但是我知道自己绝对不是大帅哥。就是小帅哥。那别给我挖坑。看到你在片场偷偷用那个调档的保暖内衣吗？你有没有什么想回应的？大家应该知道，就横店的话，是因为一个三面环山的一个地方嘛，所以说它湿气也很大，冬天的时候真的很冷。就是如果没有那个保暖内衣的话，可能真的就受不了了。虽然说到最后可能也不管用了，但是真的就是会不管用了。但是当时特别冷的时候没有办法，因为衣服比较单薄嘛，要看起来不那么臃肿，只能是薄薄的保暖内衣了。那你当时调那个是不想被大家发现吗？就想偷偷的调吗？因为我当时有意识到，就是可能大家也会觉得这是一件很好笑的事情，所以我自己也就有在注意，因为片场有的时候人也有在笑这样子。就上一秒我本来就是可能是凶神恶煞在跟人打架，然后下一秒在那里疯狂的找那个按钮，就是因为太冷了，要赶紧调一下档位。你就在一个漆黑的环境里面，那个光非常明显。对，然后也会穿帮有几次，然后就拿一个胶带贴上去。那这个是有谁安利给你的吗？就是剧组的工作人员，真的是我觉得有很大的用处，用到了，然后所以大家都在用这个。那大家都很爱看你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嘛，下面给你一个已读乱回的机会，就下面有2个评论，你已读乱回一下。第一个是邓伟内娱唯一蛇素，看他脱衣服像一层层蜕皮，肩宽腰细很会扭。是怎么？就是你读出来这个问题，我是要回答不一样的。就是你瞎回。可我这个脑子转不过来耶。那你就正经的回。这一题我想说求放过，跟刚才联动上了是不是？尹老师求放过。不行，不能发挥。那你正常回答一下。正常回答一下，我就是大家少说这种话，我听到以后也是感觉有点不太自在。就是你有一场也是路透，对不起，就是你古装的衣服不是很多层嘛，然后你一边往前走一边可能是在换装吧，然后就一边往前走一边脱了2层这样。然后可能是收工，然后我要回去。对。好吧。所以那你认可这句话了吗？我不认可，你们开心就好，但我不认可。那第2个看邓维的 vlog 根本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呀，你知道我在想什么吗？不是刚才说就是胡言乱语回答吗？那我告诉你答案，就是因为他们光盯着脸流口水了。又是这样，又来这套，放过求放过。